别小看睡眠时的打鼾声，它很可能是致命的危机。一名48岁、BMI 高达33的男性，因心肌梗塞送医救回一命。医师寻找病因发现，除了高血压以及30年抽烟的习惯外，原来几10年来打呼，且1小时高达70次呼吸中止、缺氧，甚至没有呼吸的状况，是导致心肌梗塞的关键。晚上睡觉的时候睡眠呼吸中止，所以他晚上睡觉的时候其实都常处在缺氧的状态，他没有办法睡得很好。那因为这样缺氧的情形的话，他心肌的负荷也会增加，然后慢慢血压又高起来。这名病患已经是重度呼吸中止的个案，符合在睡觉时使用正压呼吸器的方式。但因为这类病人肥胖导致扁桃腺、鼻甲等上呼吸道肥大，常有鼻涕倒流与鼻塞的症状，让病人无法正常使用呼吸器。因此，医师结合外科手术来改善。我们有帮他做个睡眠内视镜检查，我发现这些地方的确在睡觉的时候会阻塞得相当厉害，所以我们就帮他做了下鼻甲切除、腺样体切除跟扁桃腺切除的手术。医师建议，睡眠呼吸中止可以透过睡眠内视镜检查，评估可能造成的致病因，再来决定是否用内外科或两相结合的方式，确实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。大爱新闻刘荣、郭嘉旭台。